人生真的是在等水滚之中老去，到底要多久才会滚？儿童版推车。人生第一次买 Amazon。广角定，我在台湾里面也有，但就没有带来，没有想到会用到，就再买一个啦。我觉得这好像可以煮开。变成三颗，哒啦！光起来就会这样，这样这么光，可是对16:9的比例蛮不友好的，边边会黑掉，会自带一个那个特效，跟当年大学一模一样。你说 Clifford Tower？ 哦，所以你两个都好去，哎，很快，又会逛很快，对啊。这是 chocolate tour with ice cream， 然后这个是 trifle， 这个红茶它做成奶茶，超喝的疯掉，我想要跟他要三壶。If I want to order something to take away, yeah. I should order here or yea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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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just here. Oh, let me take away. No problem. Thank you.
cute. Oh my god. Not that one. This is like a little bit of a little bit.如果看有几万到东西，完全一样，所以加一二三四五颗，五颗加下去，哇，然后瞬间糖尿病，然后急性糖尿病。甚至买外带的马卡龙跟可送回家。签一个最重要的景点，洗脚下，店员帮我拍照了，好开心。李伯特的店，海都爆掉。而且我不是哈利波特粉丝，买了一个六入子的 mini 试用品，太久了。Cleveland Tower， whatever。买票进来的，刚刚 York Minster 没有进去，所以这次我真的是毫不犹豫进来。听说 view 很漂亮。EY Clifford Tower 华人相对很少，真去的突然也是没有华人，舒服。文强，马卡龙，啊哈。我点的是什么什么 passion fruit 口味还是什么之类的，百香果或什么热带水果口味吧。是，里面的百香果酱超级香，会甜，但不会到非常甜。你只要不是吃一个跟汉堡一样大的马卡龙，你就可以接受了。我觉得好吃哎，虽然1.25磅，便宜。有点小饿，所以决定要把可颂吃掉。你需要成为可颂大师 ，Crush on Master。他们说很好吃。现在时间6:30，一起吃个东西。穿鞋了再难过，都是烂泥巴，完蛋了！肯定要吧。你的南瓜车太可爱了。谢谢，变成这样，精彩的吧。